一定要有底气。3、2、1，上架。是的。Hello, this is Inam. I am from Pakistan. Recently, the annual Single Day Shopping Festival has set up a wave of online shopping in China. The e-commerce live stream become a hot world. I am now in e-commerce company in Taiyan, North China, Shanxi province. Let's go to explore the popular e-commerce live stream platform together. Wow, they are preparing for live stream. Let's join them. Hi. What do you need to prepare for the live stream? 是这样的，那我们直播开始之前，首先是要把整场直播需要用到的物料先准备一下，比如说我们需要用到的产品啊，包括我们的道具福利板，就是这些道具要准备一下。然后那边的中控台有一个工作人员，他要检查一下今天的整体直播计划，然后今天会上哪些品，包括顺序是什么样的，我们需要核对一下。这个就是我们今天会上的第一个福利品，就是宝宝用的面霜，你可以试一试，它确实挺好用的。挺润的，就是要涂开。对，确实挺润的。咱们一会儿第一个商品就上这个，是福利品。Do you want to have a try? Yes, I want to. 那我们给大家展示一下平时是怎么去做直播的啊。那我们一起来跟大家倒计时，然后大家拼手速啊。1号链接 ，Let's go！ 3、2、1，上架。For how long do you need to talk in a live stream? 像一般情况下，我们如果在日常频播过程当中，大概一天是3个小时左右。但如果说赶上双11啊，或者是某一个特定的专场，可能单天的时间会比较长，可能一整天下来有7个小时左右。So you are not getting tired? 当然 ，of course， 因为这个嗓子在用，而且是持续输出的一个状态。但我们平时也会有一些技巧，比如说我在持续播很长时间的情况下，可能是用在气发声，并不是单纯靠嗓子，并且平时多喝一些对嗓子好的水呀，或者是一些保护的东西也会有。Do you like your job? 我喜欢我的工作，我觉得这个工作它是有意义的，是我们能更拉近跟用户的距离。它双11这种大促活动，那可能同样的计划和内容的话，机制稍作调整，可能这个销售额就能翻10倍甚至20倍不止。当那个数字一直在跳的时候，其实我们是一个很兴奋的状态。Now we are here in this e-commerce live stream company. The guy next to me is the manager of this company. Let's start learn something from him. 电商直播呢，其实是近几年兴起的一个新的一个产业。其实相对于传统的这种销售来讲，其实它更多的就是我们想看到什么，我们想要买什么，立马就能买到。而且下单以后会发现，它比实体店或者是比这种线下购买会更加便宜。这也是为什么就是这个电商直播越来越受到更多消费者的欢迎的一个主要的原因。电商其实未来的一个发展趋势啊，其实可能会有越来越多的人能参与进来。那同时，其实电商直播的品类可能越来越多，从一开始的这种卖衣服呀、卖这种日常生活用品，到现在我们有的会发现他在卖农副产品、卖生鲜。那之后我们会发现有些直播间甚至在卖一些知识付费，比方说在教大家英语啊，教大家一些这种外国的语言，都在有这样的直播间的产生。同时，其实我们这个科技的发展，随着现在比方说 VR 呀这些产业的这种兴起，那我们以后可能电商直播不再是基于这种短视频或者是只是手机上能看到，我们有可能会使用 VR 眼镜，然后去更全面的去看到更加这种就是身临其境的感觉的一些电商。